我三番五次躲着你，避开你，又事与愿违，一次次与你相遇。你们也都退下吧。是。你留下。这位小公公，你看起来有点面生啊。嗯，一回生二回熟，王上。夜半三更，不请自来，孤男寡女，我可不保证清醒。原来你早就发现了。好，你不用清醒，我拿了玄灵之液就走。恶心，又来这招。我喜欢这招。丫头，别心急啊。这么心急啊！我三番五次躲着你，避开你，又事与愿违，一次次与你相遇。既然注定是一场孽缘，那我便任性一回。梦为星球，赐我爱着半立 TV 立视线上影视。